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的材料配方啊，在荧幕上还有下方资讯栏都有哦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料理上非常万用，而且制作非常简单的鸡骨高汤哦。我们今天准备的主要材料啊，有香菇、洋葱，再来就是鸡骨架哦。我们先来处理香菇的部分。那香菇，我们今天没有用整朵香菇，只需要香菇的蒂头，所以我们现在把香菇蒂头切下来。那我们现在把香菇的部分另外存放，那我们改天料理的时候再来使用哦。今天只需要香菇蒂的部分，好，另外冰起来吧。接下来是洋葱，好，那我们的洋葱啊，切大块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处理好的食材先放在旁边备用吧。再来，我们把鸡骨架放到锅子里面，冷水入锅进行一个汆烫的动作哦。放入鸡骨架，接着加入冷水，好，那我们可以淹盖过食材就可以了。现在是冷水入锅，开火进行汆烫的动作。等水滚之后，那我们的汤啊上面会浮现一些些许杂质，那等一下我们再来处理哦。那我今天是用电子锅，那各位朋友用瓦斯炉。直接在直火烹煮也是一样的步骤哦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啊，我们的汤上面浮现就是一些杂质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先把火关掉咯，然后把我们的鸡骨架取出，然后放到干净的容器里面。那简单来说，就是我们鸡骨架冷水入锅，然后等水再度沸腾，汆烫大概2-3分钟左右。那看到汤的表面啊浮现一层浮沫，那我们就可以把鸡骨架捞出来，接着再倒入清水，进行再次清洗的动作哦。好了，我们刚刚用清水再次冲洗了2-3次，把我们的鸡骨架冲洗干净之后，接下来再次把我们的鸡骨架放到锅中哦，将我们事先准备好的香菇蒂头加进来，再放入洋葱，好，最后加入清水。现在可以进行熬煮的动作咯。若是各位朋友啊是使用瓦斯炉直火加热，那我们一样所有食材冷水入锅，那开火煮到沸腾之后，转小火，盖上锅盖，留一点点缝隙。那熬煮的时间约2个小时左右哦。那若是各位朋友跟我一样，今天是使用电子锅来熬煮，那我们就直接盖上锅盖，那选择粥汤的功能，直接进行2个小时的熬煮就可以咯。好咯，熬煮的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吧。哇，好香哦！好咯，那我们现在准备一个干净的锅子，还有滤网，那把我们煮好的鸡骨高汤啊，进行一个过滤的动作哦。好咯，那我们金黄清澈的鸡骨高汤就完成咯。哇，超香的！不论是做任何的料理啊，或者是我们煮白米饭的时候，可以直接取代清水来煮白饭。哇，煮起来的饭也是超香、超好吃的哦，非常万用的鸡骨高汤哦。淡淡的金黄色泽，然后汤非常清澈。那等我们的高汤啊冷却之后，可以在上面盖上锅盖，或者是覆盖上保鲜膜，移到冰箱冷藏，或者啊是再将我们的高汤分装倒入密封袋里面，夹链的密封袋里面放入冷冻库保存都可以哦。若是我们放到冰箱啊冷藏保存的话，建议是3天内就把它用完哦。若是移到冰箱冷冻库啊冷冻保存，那我是建议1周内就把它用完，风味会最佳哦。当然你放半个月、1个月也不会坏，但是我觉得1周内吃完是最好的哦。
那喜欢今天影片的朋友啊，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